农药100破了，不开机，不臭啊，不臭，不臭的话，那就不是掉马桶了吗？那就是应该是进水了啊，确实不是，把应该去掉啊，净水机，这边腐蚀很严重啊，这边还有这边，净水机只要是不是掉茅坑了，那么修起来就开心了。有的时候不能闻，有的时候如果真的是掉茅坑了，你第一跟它闻进去，整个上头。你剪完之后发现它内部很 OK 啊，你看，剪完之后它没有我想象中的严重，这开玩笑了。哎，这怎么弄啊？剪半天了，感觉问题不在这个地方。你看，它这个表面上是有腐蚀，但是真正的问题它怎么可能会在这个地方呢？还有这个地方也有啊。它好像也洗过了。哎，这怎么进水的呢？电杆都进破了，这水不正经啊！就正经的水，它不可能说，哎，进个水能把电杆给弄破。你看，电杆破的地方在这里，它生锈了。你看，这个地方都生锈了，放大能看到吗？看到没有？电杆进生锈了，它里面含铁的，这边也全生锈了，全锈了，这里锈了。OK， 然后我们感觉先不继续了啊，不剪了，再剪下去嘛，一会全剪完了，这边就没有问题。你看这边，哎，有。那问题应该在这里呢，你看，哦，这边也好严重，你看这个电容，嘿，找到问题了，肯定是这个电容短路引起的。好，问题找到了啊，问题找到了，来剪掉看一下啊。我准备开始充电的时候，找到真正的问题了。来，我相信估计有的人不信啊，但是基本上这个症状就能看得出来，这个老牛短路了。我先用万能表先测一下，看一下具体情况啊。来，万能表走，应该是它了，跑不掉了它。接地，刷好了，我操！不是啊，好，开始看电流啊，不是，好，通电，直接用电流来判断故障。哎，什么意思啊？扣子没有问题吗？哎呀，扣子扣错了，漏电27、28。好了，乖，剪屏蔽罩把机器剪好了。好，剩下的小漏电，找到小漏电，结束它。然后腐蚀的地方要洗啊。26，漏电还在，不行，还要继续。现在就是有漏电几十毫安了，但是我们已经将屏蔽罩剪开的地方没有看到漏电的地方啊，所以我们现在是找寻漏电啊。不解决漏电的话，像这种的送充电宝不行啊，因为弹漏了还是有点大的。送充电宝的话有点不靠谱啊。OK， 看到了啊，目前的漏电是在这里。好，来看啊，换电，红，电容啊，电容 OK， 就是目前是这个电容，就是我们一开始剪屏蔽罩的时候，我说哎，肯定是这个电容出问题了，但是实际它没有出问题，它现在的问题是漏电。这个电容现在漏电，应该有可能是一开始短路了，然后烧穿掉了。好，刚才漏电是21毫安，那么现在我们再看一下漏电多少毫安，是十几了，哎，20 ，OK， 还在漏啊。这个就现在有点不好解释了啊。为什么说不好解释呢？来看这里，红，看这里，红。现在有2个地方同时漏电，你看这里，
它是一点一点的漏啊，每一个地方漏一点，每一个地方漏一点，然后 NFC 不会有问题啊。然后现在应该是这边的电解质导致的，不是电容坏了，是电解质这边来看，看到没有？就是这个白白的，跟那个刺一样的，就现在的漏电就是这个脑瘤导致的。我们现在加焊它就可以解决这个漏电的问题。OK， 来看电流。那么现在我们来互动一下，目前还漏多少？刚才是21毫安吗？是不是？现在我们又解决了2个地方的漏电。那么现在剩下的漏电有多少？好，通电，放电，12自检 FC 1.5。1.5有没有老六猜对了嘞？1.5的话，直接送一个充电宝吧。哎呦，好像智库爆了，听到反面破漏的声音了，这风险有点大了。咱不要搞来搞去，等下撬智库就搞尴尬了。好，来，现在漏多少？有没有可能直接打表了？推的动作会不会太狠了？等一下不要漏电，变成打表了。1.7，高温的时候1.7、1.5没解决啊，开机还是正常的。那这个1.7就是出厂的时候漏的，跟这一次的进水是没有关系的啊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屏幕有没有坏啊？没电啊，没电，通过屏幕就能看到那电不多。哟，漂亮！